啥都吃饭饭。吃饭。下楼有点卡，现在不卡了吧？现在还卡吗？我凭什么你吃河粉呢？凭什么你吃那么贵的？我就要吃这个干巴面。我坐哪里吃？啊？你去厨房吃。正常的你都不应该出现那个前厅的。你不会塞到那里去吗？坐这吃。你那里放着直播杆，我咋塞？你挪远一点就好了。你把这张凳子给我不就好了？你把那张里面凳子挪出来。我要坐这边。快拿出来。坐里边呗，这边直播显得咱们家大气，还有楼梯呢。不是，你是坐这里啊？我意思是你把凳子挪出来，这张凳子给我。坐里边就好了呀，为啥不坐里边？坐里边，你坐里边，那这个位置也太小了。你往里推就好了。不是，我是说这里的桌角太小了。都往里拽好了。没暖气那个位置。有暖气啊，就是。没有。别进去。老冷了，我跟你说。赶紧吃完赶紧，我要回屋。净事儿。看看，现在拍我了吧？好了吧？是吧？现在拍不了你了吧？镜头都转到我这来了，没镜头了他。你看，我说他不听，非得他就是自己顾自己的。哎，所有这人，这筷子太细了，我不要，我要这个粗的，喜欢粗的。面是那家面吗？怎么这么细呀？啊？是那家。面怎么这么细啊？原本的面是这么细的吗？可能他今天拉的细，可能他今天心情好。这咋样？好喝吗？还行。这家是另外一家猪头肉买的，因为那家好像没来，应该还会拌一下。旁边吃饭那人好像我见过，他大名媛。哎，不敢当。给你拿包辣条。有没有？来吃一包拌菜辣条。怎么感觉图图有老人味了？你有事儿吗？你爸有老人味吗？我跟你爸差不多岁数。直销也不是。吃个辣翻天吧，翻天我，说错了。
个饭店碗吧，红烧牛腩，你吃不完。我吃得完，那你吃。因为我没有点别的，就是不吃炸鸡那些我就吃得完。这个泡一泡老好吃。这按真人去，咱这个应该不来了。肯定不来啦！大亚湾的人，不是惠州这边的人民都，就是他也没跟我说啊。就比较安逸，他们不会像深圳那种那么负责任的。他可能跟老板说了呗。你帮我问一下，18年他去过深圳没有？他就是深圳的呀。我一直在深圳的大哥，怎么18年去过深圳没有？我拿纸巾。惠州月底邓紫棋演唱会。都不是辣条。考4级帮你过把什么4级啊？英语4级啊？那我可能就碰到过了。在哪里啊？深圳哪里啊？18年。什么时候？时间、地点。哪里？18年我在干嘛？18年我在读书哎。哦，不对的。18年。这2位是复合了吗？没事来看看直播，啥时候分的手呢18年5月份，开了个饭店，我去玩的时候，哪里啊？18年5月份，在哪里开了个饭店？你要不要？不要。考英语4级，英语4级很难吗？你考英语4级了吗？没有。好像英语4级好像是最低一级是吧4级。那你就那个正常发挥就行。3木777。你英语太差了，都不敢考。正常发挥也别那个太幸运，让你过了。人家来许愿这里保佑他过，你这。我告诉你，人经历的东西都是一样的，你该经历什么东西你逃不掉的。过本科吗？有没有瘦肉？它这个花生还挺好吃。报过2次，但都没过去，那你就是没好好学，那没办法。你像我前几年，就那个一直都没做过实体，就一直做网络，这几年一直在做实体，就是你该经历什么都会补回来的，逃不掉。背英语太好睡了，那是。我英语好是因为我们初中班主任是英语老师，他妈的背不出来不让你走。
只是说味道还可以，对吧但怎？么全是肥肉啊？没有事儿。对啊，因为它是整一个猪头，然后呢，它就只有就是鼻子这往后那一半都是肥肉。它这不算肥肉，但是对于你来讲是肥肉。嗯，18年我认出来了吗？不是那个时候我多瘦啊，你还能认出现在的我？18年跟现在的我完全就是两个人。同性恋长得都像。不是那个时候我都完全不长现在这个样。不是，他说你像另外一个朋友呗。那就有人说在泰国见过我，我说我没去过泰国啊。那我出没出过国我不知道吗？你朋友现在在龙华开店，但我真的没印象。18年才18岁啊。嗯，啊，多少人奇怪吧？18年18岁，对啊。但我那个时候还在读书。但我08年18。图图新对象吗？你们没事看看我直播吧啊，2年了，那新对象，你这个人记性比较好。你们你们再看不见他，可能都分了，又换一个新人。喂仔，做乜嘢啊？唔講。嗯。你就食2隻哦，你可以食2隻。你食2隻呗。这是不是来了？4隻嘅就會好囤哦，你就食2隻哦。哎呀，你就食2隻，就食2隻，唔可以講咁多，你就食2隻。哎，這是運動士。應該唔貴的。拜拜。干啥呀？他问我那个钙片吃几个？哎呦我的妈！当然你弟弟就不能Swiss 的，他看不懂。啊？ Swiss 的老年钙片，他给我发微信了，我没看见，然后呢，我奶奶说给我打电话。点的外卖吗？是的。不是的，这不是外卖吗？这是我去买的。客家人的，他是客家人。是不是啊？那是个面包车吧？那他是不是能打的呀？那天那个什么，他来不来啊？那人那家人门口人就是可以停车的。
不是它只像我们这边啊。那你没听人家那边啊？不是啊，我一直是不是装健身器材的？是不是能打的？装啊，都那么晚了，赶紧装完。来吧，明天再来一下。客家人不吃猪肉吧？我们那不是清蒸，客家人有不吃猪肉的吗？没有，我们不是清蒸。我们那边的酿豆腐、梅菜扣肉都是猪肉做的，都是特色菜。我感觉你也不太爱吃梅菜扣肉啊。我爱吃梅菜。梅菜扣肉里的梅菜才是最好吃的。你喜欢吃客家豆腐？客家豆腐就是那个没什么味道那个。不是，客家豆腐有很多种，有酿豆腐，就豆腐里面夹肉，然后还有那种炸豆腐，然后里面包肉。还有些酿豆腐做的很好吃的，用嫩豆腐包着肉，酿豆腐好吃，但我不爱吃酿豆腐。回民不吃猪肉，他吃不惯，他觉得客家菜不好吃，客家菜味道太淡了。可能你做的不好吃。我从小8岁就开始学做饭，就做成这样，做的味道就是你不爱吃。就做成这样。哎呦我的妈！我的视频还跳的好搞笑，那是 AI 做的，我觉得扭的挺好的，感觉喝完酒来一壶，很解酒，来一碗很解酒。享受真人版，真人版不会。图图不是酒吧更年轻了。刚才还有人说老人味儿了。还出什么音乐作品吗？没钱。先活下去。还有花生吗？有。这个，脆脆的。这要是个安装师傅，能把人气死，这么长时间才下个车。哼，来了。真是。还蛮。说那个健身器材是不是你的？啊，是。在哪边？我先看一下。在3楼。3楼啊？啊，不用，我这脏的。啊，你这边还在装修？对，还在装啊？别怕，你这走。热还在装修啊？起来，滚！看到他我都不敢碰他，我怕有的时候你一碰他会咬的。不会，他完全不会，他不会。他什么问题没有给你装？他不会装。他说固定的嘛，他就是给的钱也少。啊？给的钱也少。啥时候和好的？给的钱少了会装啊？你多看看视频就知道了。你搞笑吧，特别罗。还有什么？
它不会又是那个倭瓜脸吧？纯黑仔的，它应该就是那个倭瓜脸。这瓶又来一个小号，它应该就是那个倭瓜脸。看他拿龙二和图图对比，就知道是他了，肯定就是了。哎呀，后面蜡笔小新很像我，给你们抽一下，那就是我。牙齿好白，也还好吧。还想吃花生，还有没有？我觉得这个花生好好吃。这夜市买的这个花生，拌在这里面，挑一挑。炸的那种吗？不是，就普通的。辣，又烫又辣。吃小大夫跟图图成长会快，要成大个仔了。刚刚楼上是的，装修师傅，是的，刚上去的是装那个健身器材的师傅，他上去看一眼。健身器材放3楼啊？对啊，没有电梯，我们搬上去的。因为3楼有个专门的房间预留出来装健身器材。我那么冷，我这边好冷，我还开了电暖气，太冷了。小大夫，等会儿你拿你的手机，你拿你手机，然后搜我给你发的那个微信的那个名儿。然后去楼上那个把那个店铺的那个视频给他看一下。我手机直播呢。主要是那个网店。他要确认是这家是吗？不是他，商家也是不跟他联系。商家也是服了，给人发那个啥。我要上哪搜？抖音吗？对，上抖音搜，然后找出那个
主页的那个。找客服给他。不是，找那个。他就看那个商家首页的那个视频，他就能看。哎呀，商家真的是有病。就这家吗？我这应该是可以折叠的那个。不是，这样子应该是这个。折叠的，你看是不是折叠？也不是这款。这款。你去拿楼上你去。动起来，边走边动。不是，我要确认是不是这个呀？你看一下。折叠的这款。它这也没有说有折叠，它的名称都这样。不是这款。但这款很像啊，它就是有那个背板的。对吧？长按它。你不是上2楼吗？你把 iPad 拿来。iPad 没有记录。iPad 不是登了你账号吗？你可以搜一下。我也是记录。那跟刚刚那个6000是一样的呀。啊，我也上2楼，走吧。你把那个亮带也弄上去。亮带6了吗？亮带6了吗？没有啊。那先不管亮带，我们先上去。亮带你在下边等一会儿啊。我侧面好看，我侧面啥时候好看了？我侧面多丑啊！我脸不立体。我侧面还好看。放3楼啊，3楼就放3楼啊，2楼要住人啊，1楼是客厅啊。有电梯吗？没有电梯。3层楼装什么电梯呀？咱们又不是5层楼。
5层楼你装个电梯挺好的啊，因为你有那个负1层嘛，负1层、负2层，3楼没必要。那么冷，因为我这边在装修啊，然后会那个开窗，所以会冷。正常的话，你不开窗就不冷。变冷了，其实也12月份了，该变冷了。这种还好，我觉得，腊7、腊8那几天，我觉得就是深圳最冷的，然后这边的温度要比深圳还要低，我估计这边得到3、4度，得到3、4度。东北最冷，东北不算最冷，其实是那个，我个人会觉得说什么那个新疆啊比较冷，新疆我觉得会比较冷，什么新疆啊什么拉萨我觉得会比较冷，那风大，有点想象不了，没有，你还是得发我。你要 iPad 呢？不是 iPad 呢？要微信里面，你微信里面有这个截图，这个张照片。然后呢？他要看这里这2个东西。刚刚搜了没有啊？你把我 iPad 拿过来。iPad 放哪儿？没看着。iPad 应该就在床上。怎么可能在床上？床上睡觉都能感觉得到。那你没拿下去啊？上面有个梯子。上面没有，那梯子就在这个梯。哔哔哔哔。你 iPad 上哪去了？上次装修前你就已经拿上来了。你放哪里了？想一下。找一找，你看看前面。不应该在这儿，在这儿的话，睡觉的时候会觉得凉啊。你放哪里去了？我就拿到这儿来了，其他的我不知道放哪。那也没有人拿呀，放这儿呢。给你。头发染的什么颜色？黑色。染的深棕灰色。叫啥名来着？那个。他吗？
压 K。你就打 REYK。感情浪漫。如果我有必須保釋。家里一面墙打造一个健身房 ，Rap 壁挂式综合训练架可实现。家里一面墙打造一个健身。这2个圈好像。你给他看，你能看明白吗 ？Rap 壁挂式综合训练架可实现。拿平板架可实告白。现各种力量。他在楼下，你看拿梯子去了。花几千块钱打到一个家庭健身房是什么体验？搭配滑翔机可做大飞鸟、高训练、杠铃划船、大小飞鸟、高低拉、史密斯深还有那个臂屈伸、腿屈伸、引体向上等几十种训练动作。其他麦克风呢？在楼下。那你帮我拿上去。加油，加油！龙二，我不知道龙二在哪。小狗 ，I love you, I love you, come here。哎呀！这衣服好晒，这衣服就是冬天呢，你不愿意穿那个这个厚衣服，你就披一个，里边穿个短袖就披一个，或者说你遛狗啊，有的时候我也会穿，就会比较，不想套衣服，好吧，就直接这一披一穿一挂，然后一脱再一穿多方便，套衣服就是还起静电，受不了。最近在忙什么？在忙装修啊。房子装修是一件非常非常繁琐的事儿。但是也快进入尾声了，我觉得。是不是？再拿我手上，拿我手上这个，再拿我手上的麦，再擦一下。黑吧。哎呀妈！找到了吧？找到了。啊？找到了。我要先把那些东西全部看到之后。他这有一个视频。因为我看到他全放的视频。他做完那些东西之后呢，我要是让他做的话，他不是没有把那个出去，然后前面做的那些基本上都没用的，你要拆。这装修灰尘比较大，这就得擦一擦。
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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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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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坏了吗？没坏。坏啥呢？坏。哎。一。一二。小大夫，小大夫，小大夫，黄立明，小黄，黄立明，你过来呀！你过来呀！黄立明，小大夫，把视频那个发给你自己，然后把 iPad 锁呀。
啊，1、2。他这个视频就是有些地方配件我找不到在哪。那得问商家呀。哎呀，天，发现这帮那个师傅也是够。就是我在跟他在上面找半天，那个配件都不知道哪里有。你这找商家，你这个点儿商家不也想找？让他找呀。找了吗？那他就别整了，你现在整，你只能这样的。这个东西你得问商家，你问我们。是我爱死了昨天，誓言割碎你的脸，一切都回不到那些从前美好的画面。是我爱死了昨天，看你虚伪的表演，才知道我离你有多远。睁开眼，却看不见谁在我身边。撕开痛苦，慢慢发现你已经走远。
天，四季比起变更眷恋，是我爱死了昨天，誓言割碎你的脸，一切都回不到那些从前美好的画面，是我爱死了昨天，看你虚伪的吊唁，才知道我离你有多远。卡了？我卡吗？我这显示不卡呀，不卡，但是有回音。我这个怎么普及呢？这个是那个音效。美梦里有怎样邂逅？你终于回过头看我，握着你幸福的轮廓，连叹息都变得清澈。你的温柔还清晰，如昨伸出手，仿佛就能触摸。我终于，不对，在 KTV 都唱不了了呢？为什么唱不了了呢？之前能唱，现在唱不了了，是吧？一二，一二，一二。一二一。
的笑话微微扬起，不让泪滴出演过的微甜蜜。你是微醺的香气，你是微妙的夏季，你是委婉的许汤句，值得你。仿佛上1分钟，你还陪在我左右，还以为我们会开花结果。还记得玫瑰色的天空，我的歌到底什么内容？仿佛已经自由，下一刻我变成风，风吹过的脸孔差点湿透，回忆在夜里闹得很凶。我想我可以明白你所有的痛，想让你知道我懂，觉得心也不由衷。我们都接受，一定是彼此不够成熟，在爱里面分不了轻重。城市中午问了老刘要不要合作来着，中午问老刘又是谁呀？啊，好。刘壮实不 ins 啊，咱们不 ins。1、2。1、2。1、2。1、2。差一点。
1、2。飘落的雪，寒冷刺骨。叹一口气，模糊了前路。月光知道我所有的企图，不过是在你胸口写一页书。漫天的雪经过亘古，谁能逃脱岁月的凌辱？烟花掩盖了我所有的愤怒，我将如何面对那么多维度？然后我就笑着哭，默默在心里筑一个湖，接受所有悲喜的礼物，连遗憾也不敢辜负。然后我就不认输，慢慢咀嚼着苍生的苦，走过寒冬，相依旧如故，等春色再晕染归途。弹得真好啊，这自动挡吉他。你也会弹。我这里天快要黑了，哪里呢？我这里天气凉凉的，哪里呢？我这里一切都变了，我变得懂事了，我又开始写日记了，而那你呢？我这里天快要亮了，哪里呢？我这里天气很炎热，哪里呢？我这里一切都变了，我变得不哭了，我的照片也收起了，而那你呢？如果我们现在还在一起会是怎样？我们是不是还是深爱着对方，像开始时那样？握着手，就算天快亮，我们怎么样？咬舌头了。
所有的誓言，它扬起爱情胜利的旗帜。你要我选择继续爱你的方式，你曾经说要保护我，只给我温柔没挫折，可是现在你总是对我回避，不再为我有心事而着急。人说恋爱就像放风筝，如果太计较就有悔恨，只是你们都忘了告诉我，放纵的爱也会让天空挂满伤痕。太委屈，连分手也是让我最后得到消息，不哭泣，因为我对情对爱全都不曾亏欠你，太委屈，还爱着你，你却把别人拥在怀里，不能再这样下去，穿过爱的暴风雨，宁愿清醒忍痛的放弃你，也不在爱的梦中委屈自己。你小点声。也许放弃才能靠近你，不再见你，你才会把我记起。时间累积，这剩下的过去，回忆里寂寞的伤情。我要试着离开你，不要再想你，虽然这并不是我的意。你曾说过会永远爱我，也许承诺，不过证明没把握。别用沉默再去掩饰什么，当结果是那么赤裸，因为你会说什么才会离开我。你只是转过头不看我，不要可以说你还爱我。当看尽潮起潮落，只要你记得我。我需要一个安静的空间。他不爱我，牵手的时
他的时候不够靠近，他不爱我，说话的时候不认真，沉默的时候又太用心。我知道他不爱我，他的眼神说出他的心，我看到了他的心，还有别人逗留的背影，他的回忆清楚的不够干净，我看到了他的心，演的全是他和他的电影，他不爱我，尽管如此，他还是赢走了我的心。爱一个人，别太认真，别何苦让自己越陷越深，别傻的用你的真心去触碰不安的灵魂，每一天只有咫尺的人。爱一个人，别太认真，你受伤的眼神令人心疼，没有一个人非要另一个人才能过一生，你又何苦逼自己面对伤痕？我知道你很难过，感情的付出不是真心就会有结果，别问怎么做爱才能长久，这道理有一天你会懂。我知道你很难过，昨天是恋人，今天说分手就分手，别问你的痛要怎么解脱，多情的人注定伤得比较久。爱一个人，别太认真，你受伤的眼神令人心疼，没有一个人非要另一个人才能过一生，你又何苦逼自己面对伤痕？我知道你很难过，感情的付出不是真心就会有结果，别问怎么说爱才能长久，这道理有一天你会懂。我知道你很难过，昨天是恋人，今天说分手
就分手。别问你的痛要怎么解脱，多情的人注定伤得比较久。爱若变成了字，思念也会成诗。也许心碎是爱情最美的样子，我知道你很难过，感情的付出不是真心就会有结果，别问怎么说爱才能长久，这道理有一天你会懂，我知道你很难过，昨天是恋人，今天说分手就分手。别问你的痛要怎么解脱，多情的人注定伤得比较久。
你说你舍不得吃掉这一种感觉。雨下整夜，我的爱溢出就像雨水，窗台蝴蝶跟我的思念合个一列，几句是非也无法将我的热情冷却。你出现在我诗的每一页，雨下整夜，我的爱溢出就像雨水，窗台蝴蝶像是里纷飞的美丽章节。我接着写，把永远爱你写进诗的结尾。你是我唯一想要的了解。我在北京吗？我不在北京。天空灰的像哭过，离开你以后并没有更自由。酸酸的空气守住我们的距离，一幕决心的结局，像呼吸般无法停息。抽屉泛黄的日记，榨干了回忆，那笑容是夏季。你我的过去，这被顺时针的忘记，缺氧过后的爱情，苏醒的眼泪是多余。我知道你我都没有错，只是忘了怎么啥呀？不好唱，太难了。
你说过，你说给过的纵容，沉默是因为包容。如果要走，请你记得我。唱的稀碎。困了，换个，换个那个音源吧。困了。piano。
他在紧紧地抱住你，他骚动你的心，遮住你的眼睛，又不让你知道去哪里。每一次当爱在靠近，都好像在等你要怎么回应。天地都安静，唯一不安的是你的决定。真的想寂寞的时候有个伴，日子再忙也有人一起吃早餐。虽然这种想法明明就是太简单，只想有人在一起，不管明天在哪里。爱从不允许人散心两意，遇见浑然天成的交集，错过多可惜。如果我是真的决定付出我的心，能不能有人告诉他别让我伤心。每一次当爱在靠近，感觉他在清楚地告诉你，他骚动你的心，遮住你的眼睛，又不让你知道去哪里。每一次当爱在靠近，都好像在等你要怎么回应。天地都安静，唯一不安的是你的决定。
想为你做件事，让你更快乐的事，好在你的心中埋下我的名字，就是见证着你不注意的时候，悄悄地把这种子酿成果实。我想那的确是更适合你的女子，我太不够温柔优雅成熟懂事，就是这样回到好朋友的位置，你也就不再需要为难成这样子。很爱你，所以愿意舍得让你往更多幸福的地方飞去。很爱你，只有让你拥有爱情，我才安心。看着他走向你，那幅画面多美丽。如果我会哭泣，也是因为欢喜。地球上2个人能
声，可不行？过去，回去。好久不见，你数了一大圈，不笑的脸，忘了泪。你说好男人，却输了，爱一点往往要伤个3、5年。你拒绝再看见晴天，却总问你快乐有多远。爱的平衡点，小心难免。该醒的时候，你却还想着，最后只有幸福往外推。别让昨天在你伤口狂妄的撒野，一碰就痛，一想就悲，爱一遍叫人老了好几10岁。别让昨天在你伤口狂妄的撒野，冲掉心中爱的余味。再活一遍。那种人不值得留恋，那些爱拖一天错一天，相爱的情歌你听不厌，相守的局面你却躲不远，你不得不幸福往外推。别让昨天在你伤口狂妄的撒野，一碰就痛，一想就悲，爱一遍叫人老了好几10岁。别让昨天在你伤口狂妄的撒野，冲掉心中爱的余味。再活一遍。啥呀？咱说啥呢？说啥呢？就你们什么时候能放过我身边的人？不要，就让他们就是活在。
卖完了，是的。有买过的，然后他们在那个私底下，你可以跟他们买，或者说找他们要。能不能抓紧我？好了，好了，咱们讲个故事，然后结束今天的直播啊，讲一个简短的一点的故事啊，咱们讲个故事啊，咱们讲一个大概半小时的一个故事，抓紧时间咱们讲，对。当你这件事情一直在我。当你这件事情一直在。等咖啡，等失眠，等想你这件事情一直在我脑海中，你是我永远。然后我们选个那个背景音乐啊，我想想有啥好听的歌。
我想要一条大长腿，我想要一天我会在你有一天。天南，以为你会说什么才会离开？相信你只是怕伤害。陌生的城市啊，熟悉的角落里，也曾彼此安慰，也曾相拥叹息，不管将会面对什么样的结局，在慢。如海苍月，心无风云过啊啪呲啊啪呲，飞吧。我去过不去在黑夜，喝不喝？我好想好想，没能见到你，也丢掉我自己。啥歌儿？警车呀。不爱又为何要招惹？付出感情又怎么能割舍？像梦一样，小小的白云，一座座山，脏死了我的鞋，小村庄，写的烂了，你看。那咋整啊？买鞋，咋整？这鞋光荣退休了，天慢慢变亮，时间都很幸福。怎么整啊？搞半天，都累死了。换个师傅嘞，不行。咋的呀？他还没整完啊？吵死了！能不能别让他放出声音？我好困。
那个螺丝它打不进去呀、到现在还没整完呢，到现在螺丝都没打进去啊。也不是它技术部的问题，是那个墙体有问题，被打坏了。它就是松在边上，你其他都弄好了吗？它没什么可弄的。那些件儿呢？它那些件你自己组装啊。你要练什么就装什么，他现在就给你装了个拉绳，然后呢，其他的你都挂在墙上，你要练什么自己拆下来自己换的。他又不是说那全部不就那点装在一起。玩意儿吗？那还磨叽啥呀？你在那块儿说整不完吧？我说的螺丝，不是他，它打不进那个墙。那你去打。你的嘴这么硬，用你的嘴去把它打开，就锤里。你就算它打进去了，它往上升，它推不上去，它就在研究到底是哪里出现了问题，为什么这个架子往上推，它推不进去，所以就上去了又下来，上去了又下来，懂吗？搞半天，那个死商家又不给他发说明书，他就自己在那里拆。谁让他这个点儿来了？那人肯定下班了，9点多来的。那人家师傅，没其他活儿啊？那还没不是其他活儿那你那还不说什么是商家约的这个师傅？那你怪师傅干什么？他俩的问题。那就是商家的问题啊！去，你们仨的问题，去一边儿，在这块磨叽。关我屁事！你自己去那你别在监工吧这磨叽。，嘘，别逼死，别逼死哈次的啊！我直播呢。别播了，累死了，又累又困。累死了，让你在那块儿看着，完了累死了。那你去看，你站在那旁边看。躺着看。真的是。咱也不知道一天他都干啥重活。我也真是不知道你一天都干啥活。我这不挣钱了吗？你挣了几个子儿啊？你这来砸场子来了。我看看你挣了几个。人家狼帮你辉哥刚要刷礼物，完了你咔靠我肩上了，你就不想刷了，就说这俩烧死这俩同性恋。马上就挽回。下播炒菜嘛。咱们就马上就。下播炒菜是什么意思？不知道。炒菜是什么意思？狼帮你辉哥都生气了，得罪大哥了。都11点半了，他9点钟来，他都拖了3个半小时了。没盖吧？按边去，滚！放那边儿，你不上床。不起。来惠州啦，是的。你把那个靓仔溜了吗？你去溜一下吧。你去吧，这赚钱的，我还得给你买鞋呢。不用你给我买，我自己买。你没钱，我得给你挣。不要你买鞋，买鞋你就送我走吧。没有，我让那个就是老板你辉哥送，这也是他的主要目的。老板你辉哥，你记住了啊！你现在不是给我刷礼物，你是把他刷走。逮着就是这个经济不好，然后逮着一个大哥赶紧薅啊！哎呦，咱快点抓啊！我洗个澡，我好想睡觉，我困死你了。去遛狗。遛狗有什么用？遛狗又不能睡觉。狗都已经拉厕所里了。那也溜一下，别尿了，你尿在地板上可不好。羡慕你们住在惠州啊，在惠州住大别墅。惠州的大别墅有啥羡慕的呀？你要羡慕的就是说那个，如果说我在那个深圳买个大别墅，你再羡慕啊。现在不用羡慕，惠州的大别墅，就相当于你们的住宅吧。
啊，你们买不住，就是相当于二线城市的住宅吧。Monkey 坐好了 ，Monkey，come here， 坐，哎，乖宝宝，过来，抱抱，哎呀，小狗狗真可爱，太可爱了，你太可爱了。我们努力可以啊，可以什么？哎呀，都没有心情讲故事了，这死孩子一过来，赶紧讲一个吧，讲一个那个，讲个啥故事啊？想听那个我伤害别人还是别人伤害我？你们来选。想听一个我的悲惨经历，还是我让别人受伤的经历？啊，别人伤害你，别人伤害我啊！我跟大鹏的故事啊，改天你过来再讲，因为这个故事吧，就是讲了好多次了都，讲了好多次了，前几天刚讲完，直播间里有好多人都听过了。我伤害别人，来伤害我，讲伤害我的请扣1，我伤害别人的请扣2，来投一下票。伤害我的请扣1，我伤害别人的请扣2，来。2比较多，2是什么呀？我伤害别人，我伤害别人，都想听我伤害别人啊。我伤害别人，就是我可以跟大家说这个，就是也是一个小朋友，然后那个我们是通过怎么认识的，我都不记得了。微博，反正就是一个中国人在国外上学，然后一个小朋友，然后是学音乐的，他可能也是通过直播认识我的，然后就加了微信，就觉得他长得挺好看的，结果有一年他就是回国了，然后那个时候我还住北京，然后他就来北京找我。他就是那种就是清瘦型的猴子啊，就是白白净净，然后个子很矮，然后长得又很 Q， 就是文文静静的，然后他就来找我了，他是晚上过来的，晚上过来之后呢，就到我家住了之后，我就突然发现这孩子吧有点内向，一开始我都没有往其他方面想，然后就非常内向。但是第一晚上，还发生了关系，就发生了关系，然后他也是比较的，非常骚，然后我就觉得他可能是内向，直到第二天他就白天我们在接触的时候，他就跟昨天晚上那个状态是不一样的，因为他昨天晚上非常骚。白天的时候他就非常非常内向，而且不敢看我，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呀。后来我就跟他吃饭的时候，他也 star， 然后他吃饭的时候他也不敢看我，然后我就跟他聊，我就说，你为什么不敢看我呀？他说那个不关你的事儿，他说他有点抑郁症。我说抑郁症，我说怎么会有抑郁症呢？他说可能在国外比较孤独，所以他就是抑郁症比较严重。他前一段时间就是一直在吃药，在国外，
一直在吃药，然后这个最近好一点了，开始不吃了。然后他说这个一直都有这个问题，一出国之后就会有这个问题，再加上他家庭是离异家庭，然后他就出国了学音乐啊。然后我本来我听到我还没觉得怎么样，然后还带着一种就是你没有爸爸，我当你爸爸，我去疼爱你的这种视角啊。就是他跟我说这个东西，我一开始我没觉得什么，我就会觉得说单亲家庭没有爸爸，然后我就说那我以后就当他爸爸就好了啊，就一点一点让他好起来，对。结果不是，然后他就在我家住下了，住下来之后，不行，不行，就是感觉就是每天的那个状态呀，就不是说闷了，就每天的状态就感觉他，忧郁，然后俩人又没有交流，大概住了5、6天的时候，他跟家里打电话，然后打电话就有一些跟家里有一些争吵吧，然后我就有点害怕了，因为他争吵的时候他就有一点点要哭的样子。我就跟他说，就是他挂完电话，我就问他，我说这个还好吗？他说，他需要就是自己冷静一下。结果那天晚上他就自己在那冷静，也不跟我交流，我也不敢去跟他交流。结果第2天，反正就一直持续那个状态，大概住了将近不到1周的时间，我受不了了，我就想让他走了，然后他还不走。你知道吗？我的意思就是说，因为他家里好像是湖南的，我说那你回家吧，不走。然后我就说你不走为什么呀？他说他没有家之类的。然后我就得想办法让他走，因为我害怕呀。你说正常的就是说，就这种情况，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感受到那种感觉，反正他就不走了。后来我就跟他说，我说我家里人要过来之类的，反正就是不走。后来我就给他收拾东西，然后强让他走的，对，强让他走的。结果呢，再后来，就是我来深圳开酒吧的第1年，他从国外就是上完学回来了。上完学回来之后，然后就说那个就是因为他在国外的时候又健身了，然后感觉状态就挺好的。我说那有时间来深圳玩之类的，结果坏了，你知道吗？坏了，这来了之后还是之前那样，那我现在也不能，他比小大夫年纪还小。他比小大夫年纪小，应该差不多，跟小大夫差不多。但是他有一点点特别，就是让我记忆特别深刻的，就是他是那种就是身材就特别像女孩儿，他身材特别像女孩儿，就是从那个就是他后背看就像一个女孩的后背一样，然后他又柔弱，然后又就柔弱。来了之后，我寻思就是，那你让人来了，那就来呗。结果，就还是那个状态，呢，我觉得我也赶不走他。我就说那这样吧，我说那个你要不想走，你就在家收拾收拾那个家务之类，因为我就是那个什么嘛，因为我就是那个就是那个时候都单身嘛，我就说那你要不想走的话。因为我明显感觉他不想走，甩不掉。那我说不想走的话，那我每个月给你5000块钱，然后呢，你帮我把家里收拾收拾，然后店里忙的话，你去店里去照看一下，就大概是周5到周6左右，周5周6忙不开的时候，你去帮忙，我1个月给5000块钱啊，然后帮我遛狗，收拾收拾屋子，就大概是这种情况。
一开始还好，后来我发现，他就开始就是去酒吧了嘛，去酒吧，然后他这个人吧，你们能感受到那种人吗？就是他去酒吧帮忙，然后顾客不认识他，但是他就坐在顾客那桌就也不说话。你们能懂这种尴尬吗？就是他，因为他是那个就是算是去帮忙的，他也不用就是正常像他们上班，所以他就在那块坐在那个客户的座位上，然后不说话，然后人让他喝酒，他就跟着喝酒，就跟着玩。如果说人家不让他喝酒的话，他很尴尬。然后有很多的就是顾客就跟我反映这个事儿，就跟我反映这个事儿，我也不敢说他，我就说了一嘴，我说你为什么坐在那儿啊？他说那个就是没啥事儿。然后后来我也想，就是说，因为我们酒吧是需要营销的嘛，营销大概的意思就是说，就跟顾客就是玩骰子，然后帮销酒嘛，就是多喝点，然后他能买新酒嘛，就这种。我觉得那也行，但是顾客就跟我反映了，反映之后呢，我就说那啥吧，我说那个要不然你就别去了。他说他不行，他说他想去，他说他那个酒吧可以改变他的性格，他说他在那里边已经敢于社交了之类的。我说那你尽量就是当服务员吧，我说你尽量当服务员，别在那块坐着了。结果有一天我都没在意，后来我就突然看见他在那抽烟，他在那块抽烟，我就觉得不对劲儿了。我就说你之前你抽烟吗？他说我不抽。我说那你来我酒吧你为什么学抽烟呢？我说别的我倒不说别的，但是你之前不抽烟，在我这抽烟，我就觉得说我好像把你带坏了一样。我就说那你以后别抽烟了，你别去酒吧。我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你就别去酒吧了。后来不去酒吧了，不去酒吧了。后来就是又回归到那种状态下了。然后我又冒出那种想法，我就说让他走吧，结果还是不走。因为就是他就是在这待了1个多月嘛，我就把钱给他了，我就给他5000块钱，给他5000块钱，然后他也不走。然后就一开始我觉得他是舍不得我。一开始我觉得他可能是粘上了，然后舍不得我。但后来他跟我说，就是我说你为啥不走啊？他说那个这个月也工作了将近半个月，得给就是把那个3000块钱给他。然后我说实话我没控制住。我没控制住，我就跟他，我就说你这个人吧，我说不是说钱不钱的事儿。然后我就说，就没想到嘛，然后我确实发火了，然后后来我就把钱转给他了，我说你赶紧走吧。后来他就跟我认错，然后他也没收这个钱，就是他没收这个钱，然后我就把他赶走了，就是他只收了5000块钱，剩下转的钱他没收，因为他知道他自己做错了，然后就走了。走了之后，又过了一段时间，大概过了半年左右，然后他就找我说那什么，好像是我主动跟他聊天的，我就说现在怎么样？他说就是在找工作，在那个，因为他是学音乐的嘛。他给别人当那个音乐的那个培训老师，但是刚开始，然后再加上他的性格，可能就赚不了多少钱，可能需要钱。我说那我给你转5000吧，就这样。跟他的关系现在就是，然后前一段时间他又来深圳了，然后就是想，我有的时候就是会
看见他那个朋友圈嘛，我说你来深圳了，他说对啊，他说来深圳这边上班了。我说哦，然后我就想起来，因为我跟他的姓吧，我跟他姓那方面非常和谐，我就忍不住就会想跟他说，我说哎，其实跟你姓还挺和谐的。然后他就给我发出邀请，啊，他给我发出邀请，他说那个大概的那种就是说呢，就是和谐的话那就见面呢之类的。然后因为我已经有对象了嘛，我就没去见，所以这就算，我觉得就是我这个行为可能，我这个行为可能会就挺伤他的，对。你喜欢丝儿的，我喜欢丝儿的，我特别喜欢丝儿的，我觉得就是两个人在一起的那种感觉，就是你丝儿的没问题，没毛病，有这个没毛病，丝儿的就非常非常的对，这两个人在一起，其实丝儿的是一种调和剂，对，现在我觉得他依然性格没改变，但是就可能就是让大家会觉得说我平时就是比较渣男啊，但是呢，好像几乎就这些条件不是特别好的接触过的人，我都会给他们钱吧，都会给他们几千块钱之类的，就是因为有的时候还是会惦记这些跟我接触过的人，就是也不是那种惦记，也不是就是想跟他再有什么关系，就是我会回过头会想着说可能对人家挺不好的，然后会主动的看他发朋友圈，我就会主动的去问一下，如果说就需要帮助的话，自己能力又有可以的话，我会给他转个5000，对，能出国的就他跟我说的是，他爸妈都不愿意管他，所以他才出的国，就属于出国之前就是，就是找家里要的，但是其实就是出完国之后就挺惨的，啊，吹仙里的是的，其实我觉得跟我接触的一般都是小孩子，小孩子我觉得，起码在我是小孩子的时候有人帮过我，我是这样的。就是会问一问，然后会给一点钱吧，我觉得也不会超过1万吧，我觉得大概都是在5000左右，就是我觉得他们在我这边的额度大概是5000，对，对，也算是，但我觉得这个小孩儿，我会觉得说我给他带来了很多伤害，因为他。第一次我让他走，第二次我让他走，他都在哭哎。然后我每当回想起来，我就会觉得哎，而且就是他跟我的和谐的点就是，你们知道有一种铃，就是他嗦铃，有一种嗦铃，他们是那种就是会，我定义为。不能讲太多，我定义那种丝铃，它是那种痉挛铃，就是你们能懂吗？就是痉挛铃，对，就是他们丝铃，他们是痉挛铃，就是他们会抽搐的那种，就是他们在跟你过程里边就是会有身体很大的那种反应。不能再说了啊！就他们是你们见过这种吗？对啊，你们见过这种吗？小戴不是啊，没有，对啊。想听，我不都讲完了吗？对吧？我就说了嘛，我就说，其实有的时候会，我一生当中我碰到3个痉挛铃，
然后我就会觉得这种体质的人就会让一非常有成就感，就痉挛领会让一非常有成就感。我遇到过3个，对，就是很好，我觉得就是很好，成就感，小喷泉多恶心，对，小喷泉很恶心。讲了一个小故事，哎呀，警告我了，我也没说啥呀，我说的很含蓄呀，警告我了，咱不能讲了。这前一段时间跟那个黑粉对喷，然后我这流量就是一下就下来好多，就是你只要你在直播上表现不好的话，直接会就限流了。我一开始我觉得就是怼别人很爽，但是现在看的话，现在就是怼别人都限流。哎呀妈，咱以后咱可不怼别人，就直接拉黑，好不好？咱们以后不怼别人了啊！谁要惹我的话，直接拉黑。咱不能跟这个跟系统就是干啊！怎么搜？你搜什么呀？你搜什么呀？上升白羊，是的，我上升白羊。对，你要搜什么？那个下什么雪？对啊，你要搜什么呀？这个故事太短了。我说一个那个说一个我伤害我的行不行？就是咱们尽快的那个简短的讲一下伤害我的一个人。伤害我的是这么个事儿，就是我曾经，我不是在黑龙江嘛，我在黑龙江的时候，然后就是也是 BF99，BF99，然后他那个在上面也是，有喜欢的人，然后就加了 QQ，微信还是 QQ 我忘了，反正就是加了以后，然后他就在大庆住，大庆是我的故乡，但是呢，我那个时候已经在哈尔滨住了。然后呢，就挺喜欢他的，然后就去找他见面。那一年我就，能有个18、19岁吧。那个时候我18、19岁，现在我34、35岁了。然后18、19岁我就去找他了，找他以后，他一开始就是先好像跟我。就在家附近有一个唱歌的地方，然后就去唱歌了。他非常喜欢一首歌，叫那个，那叫什么？那首歌叫什么？天会不会让你忘了我是谁？天会不会让你我是谁？世界末日，对，他非常喜欢这首歌。然后我也是第一次听他唱，就是这首歌我也是第一次听别人唱，就是他唱的，然后他唱了之后我也非常喜欢，然后他唱歌也非常好听，然后就是他唱完歌了以后，我俩就还喝了点，还吃了点东西，喝了一瓶啤酒，然后俩人就有一点点小晕的就回去了，回到他家，然后他家是。就是一个小就属于就是家庭的一个小楼嘛，然后回去以后吧，好像就喝多了，就在那躺着，俩人就抱着在那躺着，躺完之后就是晚上的时候他
他妈妈回来了，他妈妈回来，下班回来，然后我们就一直在屋里躺着，然后中途好像是出去吃了点宵夜，然后又回来躺着，躺着的时候，然后我俩就发生关系了。发生关系的时候，因为那个年代我刚进圈儿，也不就是也不知道怎么去跟同性接触，然后就会觉得说，哎，那个时候的对这个圈子的理解就是大家见面先发生关系，再去接触，所以就是对这种行为吧也见怪不怪，反正他讲发生那就发生呗，反正咱也是也不吃亏，就那种感觉啊，后来就跟他发生关系，因为大家都知道我是贝干的浪嘛，贝个是林俊杰比较贝个，浪是那个 time 比较浪，我记得是从10点多一直到凌晨4点多，哎呀，中途好像他还特别奇怪，然后中途还上厕所，还上厕所，然后就是回来继续，你知道吗？就是非常的奇怪，你们爱信不信？因为那个时候其实对这个圈子里的人，其实就没有那种真正的生理上的喜欢。就是那个时候就你们可不可以，就是我应该怎么跟你们解释呢？就是那个时候是，因为我算是就是圈子里的人带我进的这个圈儿，然后呢一开始也没接触过，接触的人也都不算是自己喜欢的类型，所以就是等于就是性这一块一直都没开窍。我是到了成都以后遇到成都领，我才真正的对这些人就对这个群体的 body 产生兴趣，就是之前都没有，之前我觉得我对这个这些人的 body 会有一种直男看，就是直男的那种就是那种状态，所以就不是真正的感兴趣。我不知道我解释的清不清楚，就跟他发生关系，然后就看，那个时候唯一的爽点是看着他比较 enjoy， 然后我就会比较的，对，我就会比较有爽感，但是也不是爽感，就是那个时候完全不懂嘛，对，那个时候完全不懂，那个时候就是完全不懂啊。然后就跟他发生了，就第二天我们一起吃了个饭，好像是，然后我就回去了。回去之后，等到了哈尔滨，等到了哈尔滨之后，然后我就挺喜欢他的，我就说我说那个咱俩能在一起吗？就是离开哈尔滨，我都到哈尔滨，不是离开大庆，我都到哈尔滨了，我才跟他说，我说我挺喜欢你的，说俩人能不能在一起之类的。结果我都没想到，就是因为我会觉得说，其实挺好的，其实挺好的。然后我就跟他说，我说能不能在一起？他就跟我说，他说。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看过心的人不擅长就算我迷惘，抚平汹涌的巨浪，触不醒的身上跌宕，有勇气抵抗，拥抱宿命的印章。你会觉得非常的奇怪，就是你俩可以，就是那个时候就是让我想起，就是那个时候就有那首歌了，叫什么
像那个就是吻得太逼真，然后我就说这个，哎呀，这个圈子里的人真是好奇怪，就是你都发生那么激烈的那种行为了，对不对？那么激烈的行为之后，然后他还说不喜欢，然后你知道那个时候还特别逗，那个时候是我刚尝试写歌，那个时候就因为看过一些就是韩国的那种疼痛的那种电影嘛，然后就是他拒绝我之后，然后我就每天都上网，然后他有一个特别的，就是给我一个，为什么我会这么多年还会想起他，因为他是我接触过的第一个嘴里有烟味的人，因为之前没有接触过，就是跟他kiss 的时候，他嘴里会有烟味儿。然后你知道那个时候就是因为看那些疼痛的那种电影看的比较多，然后就说分手了被甩了，其实人就没跟你在一起啊，然后就给自己安了很多的情绪，然后就在网吧里听歌，然后就听什么抽烟的歌，听了一些抽烟的歌，然后越听越伤感。后来我就在网吧，我就闲着没事儿，然后我就开始写歌，我就开始写歌，你知道吗？就是特别神奇。然后我就写了一首歌叫《每次我抽烟的时候》，因为我为了他就开始抽，因为那个时候我就非常迷恋他，然后我就开始自己抽烟，然后就是烟里就会有那个味道嘛。然后我说每次我抽烟的时候，然后这首歌我还写了一个主旋律，我给大家唱一唱啊。就这首歌就是本来想发表的，对，每次我抽烟的时候，你像是在我身边或者来过，我一根一根抽，想握住你的手，可是美梦终究会成空。就像是途经过沙漠，你是那里唯一的一片宇宙。你的选择很多，但那里没有我。我想知道你是否爱过。就这首歌，就是这是算是我人生意义当中写的第一首歌。然后写完了之后，就是谁也没想到啊，就是我跟他还有交集。后来就是我就是跟小错认识那段时间，然后我不是做那个餐饮管理的嘛，然后他就来哈尔滨了。来哈尔滨，我说你来干嘛来了？他说他来哈尔滨打工来了。我说你做什么呀？他说那个在那个浴池中心，就是洗浴中心做服务员。然后我说那怎么做服务员了？因为他之前感觉到他家里条件吧，虽然说也不是那种大富大贵，但是条件应该还可以，因为去过他家嘛。他说他爸爸中风了，所以就是就没什么钱了，所以他要出来打工。我说哦。我听到以后，就是因为我俩是软件上就碰到了嘛，然后就是加回来，然后我说呢，就是都在哈尔滨，我说我也在哈尔滨，然后我说的有时间咱们见面吃个饭之类的，他说他现在就有时间。结果那个时候是12月份啊，然后我也是在那个火锅店，应该跟那个小错是同时期那段时间。然后他就来找我来了，找我之后，就是让我特别惊讶的一点，就是他瘦了好多。就他之前他是一个就是肉肉的一个圆脸，然后再见到他以后，就感觉他就像生了一场大病一样，瘦了好多。然后，更让我诧异的是什么？就是12月份的，也不是12月份，反正就非常冷的。东北的时间就12月份或者1月份的时候，我见到他的时候，他是穿着一个就是春天的衣服，
他又瘦，然后穿的又薄，然后就他来找我的时候，外边又冷，就是冷风之中，他的那个状态啊，让我觉得非常可怜。上去看一下，确认一下。你觉得行就行。你看有没有别的地方需要弄一下的呀？确定人家师傅都不来了，你确认一下你师傅还改一下。你拍视频给我，我这不直播呢，马上结束了。拍视频你直播你也看不了，就这样啊。只不过是你有没有看皮的地方要弄，或者不懂的地方。他觉得行就行啊，你这个有啥我看行不行的？我这是讲故事完了没讲完。没讲完，暂停，咔。这那些东西他教你怎么去安装了吗？你让他教教你怎么安装就可以了，其他的，好不好？怎么安装到时候问商家，没什么了。你到时候要练什么你就问商家你要换。他那些东西都在地上放着。那你放哪里？不是，他那些那个就是，你看这地下这些。对啊。你先放了。他是练一个样东西，就安装一样东西。你看刚。他现在地上都有什么呀？那个刚练凳子就是练腿的凳子。你拍地上的东西，我看看有没有。去吧。马上我讲完了，啊。对，你加个师傅的联系方式。加吧，没事，你就说师傅那个加个联系方式，以后有活找他。那个讲到哪儿了？真烦人！以后我正在那个 on air 啊，你看他穿的冷风中穿的特别可怜，对，穿的特别可怜，然后我就跟他一起去那个。去那个，好像没在我们店里吃，反正就吃了个火锅，吃了个火锅，然后我就说你怎么穿的这么少啊？他说那个就因为一直在那个洗浴中心里边上班嘛，洗浴中心大家都知道，就是里边特别热嘛，他们也基本上不出来，他们是上24小时歇24小时这种。所以就是每天都是这种熬夜，然后就导致自己瘦了很多，然后就反正就是也没有带厚的衣服，没想到外边已经这么冷了，他是这么跟我说的。我说哎呦，我说要不然我把这个衣服给你拿走吧，因为那个时候其实已经不是喜欢了，因为都隔了将近1-2年了都，好像都隔了1-2年或者2-3年了。不是，都隔了4-5年了吧，都隔了4-5年了，因为我是18、19认识他的，然后那个时候都已经23、24了，我已经不是喜欢了，我就单纯觉得是可怜的，而且曾经就是挺喜欢的，我就说穿那么少，我就想把衣服给他，他说不用，我说那你怎么回去啊？他说那个晚上的时候那个。你要可以的话，给我开个酒店。就这么生硬的去说了。我说那好吧，那我给你开个酒店。结果我就给他开了一个，不算是酒店，是那种就是，小旅馆吧，也不跟那个地下的那种旅馆不一样，反正就是100-200的那种小旅店啊。然后就住进去以后，就我俩又发生了一次关系，发生了一次关系，这个咱们不过多描述啊，反正就是他还是，就是再发生关系就没有那么喜欢了，没有那么喜欢。后来第2天好像是我给他打车走的，也算是我受伤吧。这算是我受伤吗？你不是一个随便的人。那个年代的我，因为还没有做自媒体嘛，对自己的就是我跟大家说一下，
那个时候不是说对自己要求不高，是那个时候就是挺孤独的。那个时候，我是逐渐的从直男圈过渡到 gay 圈，然后在 gay 圈里边又感受的非常孤独。就等于就是孤独的时候，你就想找一个人，就是认识。但是那个年代的人可能认识就是要就发生一些东西，所以就是我本来的意愿是不想就是发生这种，但是就是你们没有接触过那个年代。对，你们没有接触过那个年代，你不像就是现在这个，我觉得现在这个年代也是就是那什么，现在这个年代也有这种现象，但是我们那个年代就是非常非常的普遍，就是大家都是这种现象，而且就是大家其实都是通过这种方式来谈恋爱的，就是可能这种方式可能对于你们来讲的话，就会觉得说，就很不高级呀，或者说就是很奇怪的那种，但是不是那个年代都是这样，是不是开了酒店觉得不公平？没人觉得不公平。那个时候其实我已经，应该是在10年左右，我大概工资能上2000了，所以开个酒店不算啥。但那个时候确实是孤独，那个时候就是没做自媒体，然后也没有很多人认识我，就需要交流，需要朋友。就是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懂，一个人在这个社会里边，你又靠不了家庭，你的同事们你也走不是特别近，所以就是还是想找志同道合的人，所以一见面志同道合的人，或者说你也不知道怎么去相处。反正那个时候的东北的风气就是圈子里的风气好像就是这样的相处方式。跟他那是最后一次见面了，跟他最后一次见面了，再后来就没有再见到了。土豆老师好，太理解了。讲完了，讲完了，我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没有再去接触这些陌生人的？我觉得是在14年的时候，我接触了第一任。为什么他叫第一任呢？其实我从08年就开始接触了，但是前面的人我觉得都不算是我前任，但是就是到14年的时候，我接触了第一任，我觉得15年我跟前任接触应该是在15年的时候我才接触第一任，然后我就觉得说以后就不要接触这些人了，然后15年的10月份以后，我就开始做直播了，做直播以后就有粉丝了。那个时候的我就觉得粉丝比天大，就觉得有粉丝了，我就像一个明星一样，我要爱惜自己的名声，所以就是那个时候就开始高冷了，就开始跟别人保持距离了就那个时候的我是这样的，就是从15年之后就开始没有，几乎没有社交软件了，就是你们有的时候，你像我有一个小兰，那个小兰是我在拍芝麻。跟小兰合作芝麻的时候，然后小兰让我注册了，就是给我了一个视频号，那个视频号就是蓝威，好像是，当时就非得给我这个号，说是那个你这个是蓝威，然后就是什么，就是主创团队有个蓝威，我就没有用过没有用过。我想请教，目前一直没有入圈儿，现在想接触了。你多大年纪啊？文川。土豆老师现在喜欢，我没有翻卡，翻卡不是我翻卡呀！现在就是好多的
那个都不是我啊，就是我没有用过，可能有之前的，就是没有用过。那个不是我本人在用，30岁其实接触这个圈子其实还挺适合的，就是你30岁的时候还有爱情的那个小悸动啊，然后还就是比一般的人要稳定一些，其实这个年纪其实挺好的啊。19岁入圈会不会太早？妈，有的13、14就入圈了啊，有的13岁、13、14就入圈了。你像我入圈是比较晚的，我18岁入的圈，18岁算接触了，19岁才真正的入这个圈啊。19岁的时候，我是在09年在成都，就算是正式的入了。18岁的时候再接触，老油条了，我们算是老油条了，你也会老的呀，直播间里最小的多少岁？无所谓，我觉得小了我也能跟你们相处的，就是比较融洽吧，因为其实我最喜欢的是13、14岁的孩子，这能说吗？这能说吗？13、14岁又懂事儿了，然后又是在人生的转折点的时候，这个时候你稍微就是有那么小手腕儿，就可以做他哥哥啊，这做人生的一个引导。我觉得就是会，其实对于我来讲的话，其他方面其实都是扯犊子。我觉得最主要的就是我最喜欢的那种感觉，就是你作为一个男人的那种能给予别人一些帮助的那种感觉，我觉得是我一直在追求的就是无论说是金钱上的，还是精神上的，还是其他方面的，就是你知道那种感觉，就是是我一直想去，就是无限想去靠近的东西。无论说你是什么，你赚了多少钱之类的，其实赚钱这件事情你没有成就感，你给别人花钱你才有成就感，你们懂不懂？就是赚钱不会让你开心，你给别人花钱的时候你才会开心。当然不一样啊，我是这样的人啊，对，我是这样的人，我觉得给别人花钱的时候是我赚钱的一个就是更大的一个目标。我赚钱，我就赚钱这个东西就没啥意思吧？赚钱其实很枯燥的呀，你们知道吧？而且钱这么难赚，对，就是不好弄。我觉得这个不好弄，就是赚钱，但是你给别人花钱的感觉特好就是被别人，就是别人依赖你的那种状态。你就像有的时候我跟小大夫我有的时候，其实我跟小大夫的主要矛盾其实就是因为钱嘛，我俩是因为钱会有一些矛盾。如果说我要有钱的话，其实小大夫这样的，特别适合我，因为他比较就是跟随的那种感觉，我觉得很让我有安全感。但是现在其实就是也怎么说，就是现在所有经济都不好嘛，对吧？就是难赚钱嘛。就是大家有钱的话，其实我真的建议，就现在你们还有钱的朋友，就是把这个钱多攒一攒，别着急花了就是有钱其实比什么都重要。现今这个社会你还是就像前一段时间有人有黑粉就在攻击我说，就你这个个性，你做酒吧你肯定亏呀，该亏了吧？哎呀，真的不是这样多少企业都倒了，你说我才倒了2家酒吧而且还是就是我那个就是自己决定关的。肯德基关了多少？麦当劳关了多少？那个什么那个
海底捞管了多少？他们的损失要比我们更大啊！包括你看这个汽车企业也倒了，哎，他其实他，就是拿这个攻击我觉得就是说，哎，攻击不到我，因为真正做生意的人就知道，哎，就是他们比我们更难，就是因为他们企业做的太大了，所以他们的亏损也是会更大一些啊。当然，你要是那种更大的企业，他们是不亏的，因为不是他们的钱，对吧？你要是就是像那种就是比如说你开个，你就像那个倭瓜脸不说自己开了3家旅馆吗？我觉得那3家旅馆他应该会亏死。就如果说这个倭瓜脸他真的有这个本事开3家旅馆的话，他会亏死。这3家旅馆会亏死。就是今天我直播的时候有一个，今天直播的时候有一个人就是，跟我提及了一个人嘛，叫刘壮石嘛，我不认识他，但是我知道他在做民宿嘛。你放心，就是他肯定很难，就是以我的经验，我觉得这个阶段，哎呀，你去开个民宿，而且在那种地方，你不用想能多好，这段时间可能是他非常煎熬的，包括明年啊，整个的一个状态都是，就大家有实体的也好，包括就是有那个房子的也好，能出的赶紧出，能关的赶紧关，能出的赶紧出，能关的赶紧关，就是及时止损啊。当然，如果说你有足够的经济支撑，就是你有那个就是什么叫什么，那叫资金支撑，你要还要准备支撑2-3年，对，还要支撑个2-3年啊，你要有这个觉悟，非常难啊，非常难。我觉得我们那个时候就很难了，我们10几年的时候就很难了，不是20年就很难了，现在比那个时候还要难。要不要坚持？就是能关的，我觉得关一关可以，就是你可以适当的关一关，啊。就你死扛，我觉得确实，疫情那个时候刚来，大家还有点钱呢。现在疫情结束了，完了都多少年了，大家钱就是花的差不多了，啊。比我们那个时候还惨。对，有钱的节省点花，这个是根本，好不好？就这个情况啊。给大家看一下3楼。